你好，欢迎来到宫保鸡丁，我是小丁。上一期呢是给大家展示了我把工具墙上面需要用到的木条是怎样锯出来以及打磨的。那今天就给大家展示我是怎样将这些普通的木条做成一面工具墙的，请收看。
这个报公寓的墙就差不多已经完成了。这样一面墙就可以把一些零散的工具都全部放在墙上面，这样子就不会像之前桌子上面那样的凌乱。我现在就把一些工具放上去，看效果怎么样。这样看是不是比刚才要好多了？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对小丁正在做的这个事情有点兴趣的话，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